00后小伙家电维修的一天。今天的第一单，上门看个电视，客户反映电视机底色偏白，看不清楚。这种情况要么是屏幕坏了，要么是逻辑板和排线。先拆下来具体查看一下。经过调试，发现是右边屏幕坏了，看看断歪能不能解决问题。乱歪还是不行，只能先改个逻辑板试试了。换了逻辑板还是不行，看来还是屏幕的本身问题。看看测一测电压。测量发现5大电压也全都正常，没辙了，应该是模块坏了。电容也没有短路，应该是模块坏了，只能放弃了。接下来去看一家空调，客户反映有时能吹热风，有时又没风。经过测试，发现风是一阵一阵的。测一下电流，电流全都正常，应该是风机电容没容量了，风机有时候转不起来。直接更换电容。更换完电容，风量马上就大了，搞定。接下来去看一家电视，客户反映遥控器摇不动，电视死机。经过测试，发现是主板上的问题，直接动主板。完美修复，遥控器可以遥控了，搞定。最后去高铁站修个制冰机，客户反映抽水泵不抽水。经过一番调试，发现抽水灯亮了，但是水泵没有抽水。拆开看看。测试发现水泵的220接口上一直有电，这就是水泵烧了的原因。测试发现2003也受控，并没有坏掉，继电器也受控，也没有通。那这个220是从哪儿来的？先换个继电器试试。问题有点难搞，跟老板商量后，老板决定下次再看情况，先溜了。